哈哈哈，今天画一张女精灵人头像的三种风格，造型不准确，神态特点出不来。卡通风格如何取舍结构？通过这支原本五个钟头剪成100倍速的视频之后，也许会对你有帮助。首先是写实风格，很多小伙伴学习绘画的是否时候经常用到。实施定点方法就是先定长宽高，再一点点对比细分结构。我建议大家可以试试直接绘画外轮廓，即所见即所得，类似于数学的原理，可以锻炼手眼的协调和特点的把握。外形结束，根据色调填充部有色。色调我选择偏冷色，脸颊、鼻子、眼睛周围补充一些红色，下颌、下巴、鼻翼可以偏向一些低饱和黄绿色。记住这个对比关系，适应所有人种，颜色都是对比出来的，颜色倾向吗？看个人喜好，建议还是要融到整个色调里，做到和谐统一。基本调子不好以后，开始细化结构细节。相对男性而言，女性在整体面部结构上要弱于男性，口人扎肌、眉骨、下巴、颧骨和额头等结构起伏相对柔和，整个面部脸型也相对圆润。重点在于五官刻画上，尤其是眼睛和嘴唇，我们可以刻意画出一点眼线，睫毛也可以适当画长一些，嘴唇颜色饱满红润一点。这里要注意侧角度，眉毛与眼睛鼻梁的透视关系。欧美人众眼窝相对较深，鼻梁更高，侧角度之下，眉毛鼻子的透视起伏幅度就会更大，被鼻子挡掉的面部区域也会相对多一些。耳朵我在这里刻意放大了点，加了一点符合精灵的设计。这里也要注意头颈肩之间的关系，有困难的同学平时可以多做一些针对性练习。头颈肩、胸腰胯，这就是人体主要的两大关系。好了，开始第二个风格，写实偏卡通。我们在写实基础上进行二次绘制，这个风格一般会对面部特点进行放大，整体结构更概括，过滤掉了一些琐碎起伏和细节，保留还放大了一些特点，比如鼻头更翘，眼睛放大，头发也不能那么细碎了。我在这里开始进行分组处理，刻画出一定的体积感，在原有基础上走势也更加夸张，包括整个形体结构，总之就是看起来更几何化，更方一些，但是又不失结构细节。小伙伴知道写实偏卡通风格的游戏都有哪些，欢迎留言。那么下面开始第三种欧美卡通风格，此风格也是本人觉得最难且最有意思的风格。我在这里选取偏向迪士尼好莱坞方向进行创作。首先我再次放大了眼睛、五官结构和脸等所有地方，更加圆润概括，保留了鼻翼和鼻孔，拉长了扇形鼻窝，进一步弱化颧骨、下颌骨、鼻梁、下巴等。眼眉嘴是欧卡风格比较重要的信息点，明确眉毛造型与角度，这样可以更好的配合眼睛做表情。同样的，突出刻画嘴角，目的是放大和面部的关系，配合眼眉做出夸张的表情动作。然后是脖梗更细，头发的体积感和快感更快面化。欧卡风格有很多样的诠释，不仅有迪士尼这种风格，也不是欧卡风格都是要放大眼睛，同时不同的上色和渲染也会产生不同的风格效果。这种不同也开始在写实偏卡通和写实风格上出现，很多游戏美术也很难在风格上进行界定，但在游戏美术上的多样化是很好的促进。此视频也仅代表个人的观点，欢迎交流留言和关注，哈哈哈。